一别两中，仿佛都说中你的尊严。让海潮把我来歌唱，你请别忘记我，永远不变。我觉得香港在回归之前跟之后，就是重新找到自己作为华人的一个定位。在香港回归的这个过程，他们自己怎么样的找回自己的中国人的一颗心。海潮把我来歌唱，你请别忘记我，永远不变黄色的脸。请别忘记我，永远不变黄色的脸。回归使得中国内地和香港的联络更为紧密，在经济和社会等方面，双方的融合都无日不有。同时，香港的回归也使中国的大众流行文化进入到一个全新的时代。现在我听到香港人说自己的时候，说到祖国的时候，比如说奥运的整个的一个过程，非常非常骄傲高兴的在怎么样的重新认识自己的民族。1998年，中央电视台春节联欢晚会上，分别代表内地和香港的歌手那英与王菲合作的歌曲《相约1998》，成为了很多人记忆中最难忘的央视春晚的经典节目。打开心里，我最纯的潇洒。你温暖的目光迎接我，迎接我从昨天带来的欢乐，欢乐。来吧，来吧，相约酒吧。来吧，来吧，相约酒吧。相约在黑色的月光下，相约在温暖的清晨。